忙和累其实都是借口，有的人心里什么都有，就是嘴上不说，所以憋屈自己。有些事早已知道答案，就是不想点透，所以折磨自己。其实嘴笨的人心是最真诚，其实傻笑的人情是最执着。舍不得伤害别人，总是带着笑去原谅；舍不得心疼自己，总是含着泪去支撑。一些感受只能交于心，揉进泪；一些感情只能止于唇，藏于心。每一份长久的爱情背后，都会有一个特别能忍的人，不是不委屈，只是选择默默承受；不是不流泪，只是自己悄悄隐藏。有多少的忍让不是低头认输，而是舍不得；有多少的包容不是卑微廉价，而是放不下。深爱的人总是不再坚持骄傲，容纳的心总是不再执着个性。其实表面没事的人心里都有事，其实强颜欢笑的人心里都有痛。一首歌听了很久，也总是没听够，因为友情。一个人爱了很久，也不愿意放手，因为用心。不是每个相遇的人都会天长地久，不是每份动心的情都能相守白头。唱过的歌只能在心底里保留，离开的人只能在回忆中聚首。要有多坚强才能不流泪，要有多洒脱才能不失落。听过的歌情难舍，爱过的人心难忘。往往太在乎一个人就会失去自我，常常太迫切一份情就会丢掉尊严。自言自语很多，只等来一句很忙；翘首以盼很久，只回应一声很累。其实忙与累都是借口，不爱才是真正的理由。